好久没有录影了。对啊，因为本来今天要去外面，可是因为下雨，所以只好在工作室里面帮大家录了这一个商品的影片。那介绍它之前呢、啊，先跟大家介绍就是，哎，我今天的穿搭。那因为也有会员说这件穿起来的感觉是怎样，那转一圈给大家看。哦，它呢穿起来很舒服，然后再来它这个是有可以绑的，所以你要绑在高一点的地方也可以，绑在低一点也可以。好、哦，那这样子，虽然说因为现在怀孕，所以我会把它绑得很高，这样才不会绑在刚好在肚子，看起来会更可怕。但是孕妇啊，或者是孕妈咪们，好、哦、可以穿，然后等你生完一样可以穿，生完穿呢就是瘦，好、哦，就是这样比较瘦比较减瘦的感觉。我现在想办法把肚子缩起来。好，这个感觉。那你这个背心的地方，你可以搭配像我现在穿的这种简单的T 恤之外，短版的 T 恤之外，你也可以配细肩带，就看你自己。好，然后这一块是牛仔，好，它是裙子哦，而且它有口袋，哦，它有做口袋，所以非常好穿。然后配我今天的饼干鞋，跟这个这些全部都韩系的哦，编织帽跟这个超好看的墨镜。好啦，那我今天主要跟大家讲的是这个啦，这个是我们今天的明星商品。你怎么说它呢？它真的就是一个超强。其实一开始是会员请我们帮他找到的，当找到之后再介绍给大家的时候，就已经狂卖。好，那厂商还有货，所以呢，赶快跟大家讲这个很棒的一款包包。怎么？你来仔细看它整块啊，这个你只要摸得到皮的地方。都是真皮哦，而且你看这个皮质是软的，很舒服，很软的这种皮质，好，然后再来这个地方也都是配真皮，你只要摸得到皮的地方都是配真皮，这样整这条都是，手把也是，只要这一块啊，你摸起来就是超柔软的，然后这一块也是，那会员的回购率很强，就是他们买回去之后还会再买，就是觉得很好看，因为有会员跟我偷偷跟我说。在某一间精品店是卖2980，那我就不晓得。对啊，那你们有喜欢的话，在我们的社团或是官网上面，官网上面的连结你们都可以做订购，都还蛮划算的。然后呢，它有附一个长背带，所以你等一下可以做斜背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里面吧 ，A4 是放得下的哦，是没有问题，因为它这是大的。然后你看这边有空嘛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内拉链。有没有看到内拉链？好，那中间还有一个隔层，所以它这边还有一个内拉链。好，那很多人会问说它有没有办法穿透到隔壁？不，没有办法穿透，它就是各立独自的两个隔层。好，然后这边一样有基本的，有没有看到口袋让你放钥匙圈或是手机之类的？可现在手机还蛮大尺寸，对。然后呢，它背起来，我来背斜背给你们看。哦，它的整个五金啊都是配同样的，而且它的五金都还蛮做的蛮扎实的，所以呢很好用。哦，你就不用担心说背到后面会拉带或是破掉会断掉这样，因为它还蛮耐重。当然还是建议大家尽量包包不要背超过5公斤在身上，要不然那个肩膀老了50斤的危机感就会出现。啊，有没有它可以斜背？哦，非常好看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去调长度，那也可以这样子斜背，都是非常好看。它真的很轻，哦，然后你这样背，那你说可以放在这样背吗？其实很卡啦，没有办法，我觉得这样会不舒服。你们就可以用手提的方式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子，或者是就是搭配这个长背带。那长背带你可以用到最短啊，最短其实你要肩背是没有问题的，有没有？这样子就会非常的好看。好啦，就今天跟大家介绍到这边。那有喜欢的可以到官网上面去做订购哦。那这个呢，我们都是一律跟韩国采购回来的，所以放心。那它的底部，大家看一下，底部呢是防泼水材质的，它就不是皮在底下，它的皮都做在上段。好了，那就先这样子咯，大家拜拜。